马上就要过年了，姜片也要囤满我的小冰箱啦。那今天就先填满我的冷冻层吧。冷冻层当然要有海鲜了。各种口味的冰淇淋，第一层搞定。来点冰块。怎么还空了个位置？奥妹的贝儿公主放进去，只要你们不说，我保证她这辈子都找不着。我可真是个贴心的好姐姐呀！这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呢。上面的这一层，你们想让姜片添点什么呢？